老妹儿，这个行啊？不行，哥，我穿不了。哎，你今天给我买啥来了？裤子啊？这什么？对啊。是不是也是裤子？你听哥话，今天只要你穿上这个裤子，哥再给你带根口红。2根。成交。哥，你别给我分点酒。老妹儿，你想听我讲说，你要听我说实话吗？这猪这黑的腿，你不信把长裤换上吗？改不呛死你！